There's a girl, but I let her get away. It's all my fault, 'cause pride got in the way. And I'd be lying if I said I was okay about that girl, the one I let get away. I keep saying no, this can't be the way it was supposed to be. I keep saying no. 18那个是签小林子，这个。哪个你啊？啊，一个王，一个林。哦，好的，好的。谢谢。这个是男的，女的，男的，女的。今天是八号。拍这个艺术生的时候是我最胖的时候，最壮的时候。你这个变了两周年。这就是全世界最帅的男人。我做了两周脸。对呀、啊，对。最近可以跟我说一下，就是你今天会跟国吗？跟国，我想到时候去飞机上看有没有时间自拍吧，发两张自拍照好吗？两周年快乐！啊。哎，这是不是有黑色的？不记得。初心站是最早的，我之前去第一次我知道粉丝。不行，啊，我最近龙去年最近龙那个王者希望可以宣布吗？我橙子，橙子不太好写，有没有印象？我第一次来机场。哦、啊，知道，微博上。最近有空的时候可以看初心站最近发了一条微博，土味情话特别好啊。啊，先不给你们看。那是为什么？过两天说了什么？哎，我手机。你手机过两天那个录好了，到时候抖音上面就能看见。嗯，又是抖音。对啊，现在不是都在玩抖音吗？可以先看看我们的。哇，脸好油啊！不油不油不油。嗯。我这鼻子不小心磕了一下，看见了吗？磕了一下，看见了。有个骂你，有个说你痛。回成都的时候磕了一下，好心疼啊。没事儿，还没长好着，马上就好了。今天没希望了，化了一点点。你昨天磕成功了？上一次，好早了。你怎么那么早了？这不是，我现在努力加油。啊，好热啊！你们坐一下吧。没关系啦，喝点东西。俊俊，你眼睛长得太好看了，是吗？在照片上完全体验不出来。什么眼睛？这一脸都很好看。对对，水哥还聊呢。对，你跟水哥，还有那个什么。对。嗯。所以考虑好吧，让他听着逛吗？对，但是还没有是他老婆。好热。租给他是吧？对。喜欢的话都花了。看，我收藏了好多。觉得新的比较少，他这回就不行。小美工是男的还是女的？你猜猜，应该是女生吧？男的，我们叫他水哥，是个女的吧？厉害，很少女化的。嗯，他什么说？说努力画画，别偷懒。这不是给他压力吗？没事，他最近偷懒呢，给他压力，他才会有动力。吐橙子好了，又来橙子，因为我第一次来机场，之前都是活动，根本没有机会签名。上次那个刚才那个签日期了吗？这个手机没有签日期。好，那你签个日期。还有说点什么吗？好好减肥吧。减肥这种事情不能说到嘴上，
说到嘴上的一般都减的不怎么样。对对，没错。我说姐，广播通知，我们报价通知您，乘坐国航 CA8904前往大连的旅客请注意，您所乘坐的航班不。我们会集体一起努力吗？支持一下，就是小小的心意就好。那他会有签收费吗？不知道哎，后面他们应该会安排，但是上个月我应该定。他们下个月就要定。好密，所以他要注意防晒呀。对呀、啊，冬天超晒，不管去哪里就得防晒。下个月应该是你现在去。哦，那太热了，太热了。演一个挺有意思的体验。加油！过几天你们应该就可以到。继续加油！没关系，没关系。不戴口罩是对的。啊，好的，好的。是的。我除非不化妆的时候，健身的时候73，哦，不过我这次回来我就去健身了，但我希望的是脸不要长，不要长胖。你胖了，你先胖了。可是健身的时候教练不是说脸不会长胖，我觉得他是骗我的。健身为什么脸不长？吃了它，但是还是会长啊。他跟我说身体会壮，但是脸不会长胖。那你瘦会先瘦脸吗？受伤，对，有的是女士。我要长到60、90、68。现在就是太瘦了。对，吃。我要多吃一点东西。我还以为你要掀起来，一定要我们看排骨。不是排骨。在北京的话，会出去玩吗？在这边。会吧，看电影吧，就在家休息。嗯，一般都是在家。嗯，就是在家干什么？玩游戏。玩游戏。手机还是电脑的？有时间去电脑。手机。电脑。我也觉得你玩嗯。是，但是我打得不好，玩英雄联盟很厉害。哦。姐，大佬都咋进来的？哇，就是加了个脸。啊，嗯，我同事。应该不会回去了。马上啊，下个月进组了，对吧？嗯。不确定。下个月。我的也成都了，这个没有点。下个月就进啊？那没点，你看一下吧。我他妈那把没存着，我就哭了。现代是啊，我就想问，这是古装的还是现代啊？其实我们嗯，都穿过了。什么？是。民国戏也没有拍过呢。啊？手机上不打电话，那个手机上没有卡。其实就是演一个手机找侦探警察。就那个手机在哪？行了，不行，是我的。你聊，我真太期待了啊！嗯、是，我还挺期待。那个剧本听说特别好，啊，会不会穿那个制服啊？会吧，玩的太帅了。对，嗯，他是双重人格。哇，天啊，演技会有挑战的感觉。我觉得也会。我们一直想看你挑战一下演技。挺好。后面两部戏都还挺有意思的。嗯，接了两部。啊，还有个名客嘛？哦啊！你先去拍那个现代的《四川话我爱你》，怎么说？我爱你。我爱你。哈哈哈请你冷静，请你冷静一点。现在不热了，冷可以一点。那为什么他们这边我没有开空调？对呀、啊。开了吧，应该。开很热了。我是觉得和谁洗了一样，受不了。最近你打算吃点什么？粥，点个外卖。你平时点外卖会点什么？吃什么？都吃。我不是很挑食，除了……哎，有什么特别不喜欢吃的蔬菜吗？没有。有什么特别喜欢吃的吗？俊俊要不要吃？我喜欢啊，要不要直接？我喜欢吃豌豆尖，你们吃过吧？吃过。猪的应该吃。
这边很少，这边的都挺老的，就是那个豆苗叫什么？这边豆芽，豆芽，豆芽不是豆芽，叫啥呀？啥？豌豆尖叫。北方人叫，是那个长出那个绿色的叶子吗？就是那个啊，韭菜不是，不是，要摆这边很少，而且很老，不好吃。去成都的时候一定要吃，我可爱吃了。那你再去推荐的豆角，吃的不是，是一个青色的这样的东西。啊、哦，很嫩，很嫩，看着对的啊、哦，特别好吃。那这个要怎么吃？炒着吃，清炒是吗？就是炒汤也好吃，啊、我也好吃，是吧？萝卜太油了。没做吗？没有啊，不会，这个好炒，就加油加蒜，加蒜。Supposed to be, I keep saying no. There's gotta be a way to get you close to me. There's a girl, but I let her get away. It's all my fault, 'cause pride got in the way. And I'd be lying if I said I was okay about that girl, the one I let get away. I keep saying no.Supposed to be, I keep saying no. There's gotta be a way to get you close to me. There's a girl, but I let her get away. It's all my fault, 'cause pride got in the way. And I'd be lying if I said I was okay about that girl, the one I let get away. I keep saying no.Supposed to be, I keep saying no. There's gotta be a way to get you close to me. There's a girl, but I let her get.